上大学时，三哥是我们宿舍唯一打呼噜的人。三哥的呼噜时而像猛虎咆哮山林，时而像月圆之夜狼嚎，搞得我们彻夜难眠，引发便秘。更可气的是，还被别的宿舍投诉，说我们通宵刷动物世界。某天半夜，我们3个人齐聚在三哥床前，默默地看着正在拉防空警报的三哥。过了许久，老大终于慢慢伸出2只大手，就要掐住三哥的脖子。我赶紧劝阻道：“老大，你冷静一点，不要这样，好歹也是一条生命。”老大如梦初醒般缩回手，灿灿地说：“对不起，没忍住。”脸上却又流露出遗憾的表情。而我用余光瞥见了老二藏在身后的棍子，我看着睡得直流口水的三哥，气得一脚踢在了三哥的床上。没想到这一脚还有意外收获，三哥感受到了床的震动，瞬间停止了呼噜声。众人大喜，立刻商量对策，一致表决由睡在三哥旁边的我每晚执行敲床。三哥对此毫不介意，毕竟他睡熟了什么也感觉不到。而聪明的我为了避免起床下地的烦恼，就找了一根拖布杆放在床边，每当三哥呼噜响起，就用棍子敲一敲三哥的床，百试百灵。这天抠门的三哥竟然拿了一套酷炫的鼠标键盘回来，问其原因才知识货 APP 年底数码促销，雷蛇全系3折起，一套下来就200多。听完他的案例，我们纷纷点开了评论区，猛戳置顶链接。那一晚三哥玩到很晚才睡，半夜我睡得正香，隐隐约约听到了三哥的床有动静。出于职业操守和条件反射，我迷迷糊糊的抡起棍子就是一记打狗棒，宿舍瞬间又恢复了平静。第二天早上，我被老大和老二催醒，只见三哥仰面朝天的躺在床上一动不动，脑袋上有个大包，而三哥的被子湿了一片，有一种不明的淡黄色液体流了一地，散发着阵阵骚味儿。我回想起昨夜的经过，隐约感到情况不妙。为了掩饰尴尬的气氛，我用手探了探三哥的鼻息，说道：“人还没死，上午有系主任的考试，大家赶紧洗漱。”于是大家都匆忙离去。后来才知道，三哥由于水喝多了，半夜让尿憋醒起来上厕所，刚起身就被一记蓄力的闷棍打晕了。当天下午，三哥终于醒了过来，却因为错过了考试挂了科。而三哥尿裤子的事也不胫而走，在戏里传得沸沸扬扬，连女朋友都因为顶不住舆论的压力跟他分道扬镳。